但看的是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今天接连两个行程都是要追思过去的民主老前辈。先要带你看下午他出席了前台独联盟的主席黄昭堂他的追思文集发表会。他推崇黄昭堂是一路走来始终如一，更哽咽的回忆过去两个人共进晚餐的温馨。另外蔡英文也出席了叛逆与自由摄影联展，他要感念的是台独烈士郑南榕生前的付出。看着一幕幕纪念民主烈士郑南榕的片段在眼前放映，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忍不住红了眼眶，转身盯着墙上的黑白照片和烧得焦黑的编辑室。蔡英文道出对前辈的感念，更不舍郑南榕的遗孀叶菊兰就站在身边的煎熬。过往的人，我们怀念他们。这二二八事件里面很多人的牺牲，这是一个时代的悲剧，有这样的展览，我们也真的要谢谢我们的菊兰姐。我知道她看有些照片对她来讲应该是一个很大的煎熬。65周年前夕，蔡文也出席刚过世的台独舵手黄昭堂的传记发表会，谈起与黄主席生前的这一顿饭，更让蔡英文忘不了。那时候他已经等我等30分钟啊，我看到他的时候，他没在生气，他就跟我交代一些事情，交代了后，我们两个就坐在那里吃牛排。那时候我看他在吃牛排的时候，我感觉说他真的很喜欢吃牛排，我嘛有一点仔担心讲，他身体敢挡会掉，吃了这么大一块牛排。那暗，伊感觉讲有一个女生陪他吃牛排，又送他回家，伊感觉够足幸福的。的时代，蔡文感叹和多数人一样来不及参与，不过借着一张张历史拼凑的记忆，也让人看见小英内心感性的另一面。三立新闻邱胜王汉杰 NCG 小组采访报道。